当微风吹过这座江南，宁静的村庄，空气中音乐飘散，继续稻香。我背着背包奔波在历练的路上，缤纷的江湖令人心已神往。沿途的所见总是能够化无限遐想，跟随时有的脚步更显坦荡。入门时也将诗词说得慷慨激昂，要心下仗义出恶名扬四方。曾与你策马同游漫步花海中央，也一起唱着竹排欣赏洞庭湖光。登轮见台观飞雪，在三生树上月光，看音乐湖畔红颜四季寒来暑往。也经常奔走各地唱切磋较量，笨拙的身手结局总是自我笑场。勤奋学手工技艺，赴郊野采集绝矿，感受着多彩江湖，时而令人欣喜，时而忧伤。我是沙画师半透明 UP 主，我玩了剑三差不多有两三年吧，玩了有八个丐帮，不过主玩的还是电八战无不胜的一个丐罗叫半透明，后来还建了一个丐哥叫月下对决。今年有一天挂机的时候吧，我突然很喜欢一个 ID， 就偷偷摸摸去把那个电八三个区全占了，现在不是都合服了吗？这个 ID 还是我的，好，不愧是我。UP 主也发现啊，不就是不能天天玩游戏了，还是要以工作为主，琢磨着就把手里面的号全卖了，还留了一个，本来想留盖罗来着，但是仔细想了想，初入江湖的时候不是我还小吗？这不就长大了，也挺好的。最后就留了一个电八的盖姐，把最喜欢的 ID 也给他，叫江湖不见。遇到了很多难忘的人，也遇到了很多开心或者不开心的事吧。差不多也该好好工作了，也不会说是 A 了吧？
偶尔还是会上来看看，不过基本都是闲鱼，就想用自己最拿手的技术，这个最拿手的方式吧，来纪念一下，希望大家都能喜欢。不管怎么样，都希望大家能有一段精彩的剑三，不念过去，不畏将来，这个江湖我来过，感谢一路陪伴。也时而穿梭各地无常切磋。